想看白色哈。白色的比较。我们发现名字叫做百衣民族。哦。我说长已经老了，看难了，学不到。好，各位在这里稍等。好的。这是人民大学，号称函授大学，都可以过来学习。对，本身是一个图书馆。嗯，大家可以到这里。根挺高的，很细。嗯，其实他们还是习惯，就是一般职业一点的都是踩高跟鞋的。嗯，小白鞋还没流行到这。高跟鞋不少。都是穿基本穿高跟鞋。嗯，他们这是来那个学习的还是来学习的？然后借书的都有。哦，这有藏书能力的3万册的书库。图书馆在这边。三千万册。那就正常都可以来，只要有那个身份证。卡，只要有身份证有那个卡。是啊。外国人可以办借书卡吗？外国人常住在平壤的人应该是都可以办啊。对，都是免费去看。对，免费的。好多人啊。对，好多人，每天都这么多人。书是可以带走的。书可以。啊，对。一人可以借几本？看能拿几本，没见，被识破了，不爱读书。广州不是盖了一个很漂亮的那个图书馆吗？可以借，凭身份证，就是全国都可以借，然后是3本一次，是。广州。对呀、啊，很漂亮啊，哦、对那个是吧？嗯。我们那还没有借书的。也有啊，也有。没做的那么好。不知道啊、嗯。就没去借而已。哪里都有图书馆，只是以前小时候有去借，现在都忘了去借。广州做得好。是国家图书馆，不是，广州市的。嗯。然后也很方便，它有一个主要的图书馆，然后也还有每个像社区一样的有小的那样的，你都可以通借通还。广州那个城市这一块文化做得比较好，嗯，叫羊城，中国的最南部，最南面啊。哦，南部了是吧？这讲的是什么？白头山很恢宏哈、啊，嗯，很大。他这个讲的是一个什么故事？摸我屁股是干嘛？背景是白头发，那是我屁股，得注意一下。他不怕屁股。好了。哎，可以给我们五个人合影吗？你问问那个。哦。我们可以五个人合张影吗？这个的来，他什么？啊。我聊个啥子正面的东西。来。哎，没事。嗯，那你站这吧，你站中中，我站边。嗯。我不能站中间。啊，那我们站。啊，对，我们。你站，你站。哦，好的。谢谢。啊，谢谢。天气这么热，你们还来参观人民大学学堂？他说热烈欢迎。谢谢。人民大学学堂呢，这是我们伟大领袖金日成同志亲自取的名。这里面的芒果公办是等我们是人民大学等等就意味着让所有的人民都过来学习，所以叫人民大学学堂。从1941年3月1日开馆的，这是1982年4月1日开馆的。총10만여평방미터건축면적과3천여만불장소면적
个面积占地面积呢是10万多平方米、嗯，然后这里藏书能力达3000万册。从10处的地方，几层高？几层？一层？嗯。地上是8楼，然后地下有2楼，一共是10层楼的建筑。600多个房间，1600多个厕所。一共是600多个房间，然后6000多个坐席。还是当初的是游览，好像游览旅游吧，강의 공사 구역으로 나눈다。嗯，然后大学系堂分为读书室，然后是演讲室。그열로이제들어가면열란구역이고열로가면강그강의실구역이라고往这儿走呢是那个演讲室，然后往这儿走就是读书室。好像大概이제23개정도의열람실그리고13개정도의강의실이있습니다人民大学系堂有23间房子的阅览室，然后13间的演讲室。학습당은중국의국가도서관과같은지위를찾았다然后我们人民大学堂的就这个地位呢，就相当于国家图书馆。또이제인민대학습당강봉사에서특징적인것이다른도서관들에서는강의를진행하지않지만학습당에서는강의를진행합니다然后这所大学堂堂的特点就是在其他图书馆呢只会借书看书，但是这里就是举行演讲或上课这之类的。매일벌써한만여명이들어서공부한다고지금보다쉽게每天呢都有10000多名来参加学习的하루에도한100여명정도의외국인들이참가한다然后一天大概就100多名的外国人来参观아침9시 반에문열고저녁7시에문닫습니다早上9点半营业，然后晚上7点半那时候关门점심시간에없이봉사한다는거예요점심시간에도봉사해도돼요这里没有午休时间就午餐时间也是在服务的학습당시지금외국어강의가아주인상적인데이제조금있다가중국강의도진행합니다중국강의실도좀더많이在这里最好的看头就是在这里进行外国语讲课然后也致力于汉语授课갑시다가면서我们边走边参观好谢谢每一层的藏书的可能就分类不同，这样对。这些小柜子呢，是当时就是刚开始80年代，就是刚开园的时候，就是找书的一个就是书房，找那个。可以打开看一下吗？可以打开看。그지금학습당도서들이다전자화됐기때문에컴퓨터검색진행하는데이걸내가알수없고나면그컴퓨터와의접촉을싫어하는사람들신분들이노인들이라든가여자들의경우에도관자이치처녀들이라는이렇게컴퓨터하고접촉을싫어하는사람들에서이아직벌을보고나온다但是为什么还保留着这个以前的东西呢？因为现在都是电子化了，所以也有那个用电脑来查书的，有那种目录。但是这是为了就是有人是不想看电脑或者是接触那种电子产品，像孕妇啊、老人呐、就是女孩子，就年龄小的女孩子都是不太喜欢接触电脑这东西的，所以他们来这里找找书的。毕竟有一定的辐射。那它这个是怎么看呢？就例如上面的信息是怎么样进行一个查询？这些编码什么意思？就是不同的，就是每个上面都有题目，就是这是农业系，然后这是数学，这是我们领袖的，就是主体主义的那个解说什么的，然后看编号，就是这个好像是号码，就是按照号码自己找。然后这上面不是也有牌匾吗？然后看这上面找。然后这里是中文的单行本的书本，是在这里找的。按照那个字母顺序找的。这是中文的。它上面写着。就是教怎么样种植的原来是这些信息哪里出的哪个中文吗对对对哪一个出版社哪一年的中国农业行 CCTV 7的对然后你看这里怎么样压花艺术中央电视台农业致富之路这是影音应该是吧那怎么去找这个东西呢我也不知道那拿这个怎么去找呢找对应的그러니까이건 OK 어떤방식으로찾습니까소진목록자기그무단히
그럴까요? 목록 작성 규칙이 있단 말이지. 그 규칙은 전문가들이 하는 거고. 그러니까 여기서 이제 실력을 보면 이건 제목이니까. 예. 도서 제목이고 이건 도서 기호란 말이지. 그러니까 이제 내가 찾아가게 되면 이 기호를 가지고 제목 혹은 이 기호를 가지고 가면 서고나 열람실에 가게 되면 이 기호나 그러니까 여기 이제 뭐 서고 기호든지 열람실 기호든지 이렇게 되고 기우의 부위에 여기 무슨 서고 번호나 이런 거 있다고 이건 독자들이 압니다. 이건 못 해봤습니까? 그래서 제목 혹은 이 기호를 가지고 도서 찾을 수 있다는 거. 이렇게 말해 주십시오. 근데 그 숱한 거를 근데 뭐 자기가 무슨 뭐 마냥 심어 저장 뭐 사이즈는 가게다 뭐 벌갔다 하면은 그걸 오케이 여기서 찾습니다. 그야 여기서 저 자모순으로 찾지 뭐 이거 중문 단행문 자모순으로 돼 있다 말이지. 就是按照那个题目和字母顺序，然后这个编码它是都有那个制作的那个有规划的，所以知道那个顺序的话就可以找，自己就可以找，还需要找工作人员。如果你实在是找不到的话，就找工作人员。一般都是自己能找到的。就自己就大家都知道这个。对，因为看你的字母顺序，然后看牌匾，就那个一个个找，是很快就能找得到。我还以为这个只是做纪念作用，就是他现在还在使用。是啊，刚才说过了。一般很少人使用了，不过不喜欢接触电脑人，就算是老人呢，是不喜欢就电子产品之类的。哦，他愿意在这里找。老人一般也对电脑使用可能没那么熟练。是搜索那个图书目录的，哦，搜索那个图书目录的，哦，电脑是，哦，每个图书目的自己有书柜的嘛，但有书柜，太平的书，확인하게되면거기이제따르는자료들이뜬단말이지，그자료가위치를대준단말이지，그서고에있나열람실에있나그래가지고가지。然后在这里打入字的关键词。然后就会找到什么什么有关的目录，然后告诉你。哦，然后再自己去找。谢谢。想试一下吗？啊，秋林。好的。你试一下。但是我不会韩语，可以吗？我是在家的。여기다가있지이건뭐야중어타입어중문으로가는자중어라고저시말로중어중문应该不喜欢那我就随便搜一个韩语这样子好중문그게있는거있지然后这些出来的就是对应的相关아무키테도중문은나오니까아照明产品的设计，2017年，还挺新的呀。对啊。2017年的啊。哦，汉语占20%。那是那个图书的位置。那不是他们也要都会中文才能看得懂。就是这一个。哦，那说明会中文的人很多。서고에는여고있고서고에는여번호로있고열람실에는부호열람실이제가열람실에여러도서가있다哦，这个地方就是位置，图书的编码啊，然后这个就告诉你是9号阅览室，就哦的位置然后就是这个编码有什么作用呢？我先去9号，然后这个是代表某一排吗？对，这个编码是找图书室用的哦。我去了之后自己去对应的这个编码找，也可以。他可能就是然后你分区的时候了就知道自己的编码了，嗯，那这套系统是什么时候上的呀？이거전자도서이런연락책에는언제들어야되다고여기도한10년됐다고싶습니다이제10년了嗯那挺久那这个水是我们的吗我拿吧谢谢里面都很凉快啊这是开了空调吗开了空调中间开了강계획을알려준강시간표를알려준다이제올라갑니까어디로이층에올라가지아니이종강판어요걸설명해주라고어요거너무올라가겠지这个是那个就人眼影的啊就告诉你什么时候有课哦到时候节目什么新书出来了什么哦18年那更新挺快的。哦。就开
这个展示屏就能看见啊，有什么新书了啊，对，啊，就什么时候讲课呀，都能知道。提示一下，嗯。好，那张照片呢，是我们的伟大领袖金日成同志和伟大领导者金正日同志，来参观这个人民大学系堂的时候的当时拍的照片。然后那个位置呢，是这个大学系堂的六楼的展望台。等会儿我们最后也会上去。好的。走吧。시간은 놀러랍니까? 아, 좀 놀러랍니다. 아, 그래요. 최대한 많이 봐야 되겠구나. 그럼 문답시겠다, 사회관 문답시. 这是问答式的房间，社会科系的。 그러니까 학당에 문답시 이렇게 두 개, 사회관. 우리 우리 송진 씨 누나한테 그랬습니다. 내가 잘못해서 승진 심하다는데. 네. 目前我们大学系堂这种房间是分两间的，一个是社会科系和一个是自然科系。这期在这个城市是我的，啊，行的，是不是这个？啊，行的，对，行。上等的，这种就是如果在这里看书或者在其他图书馆看书有什么不懂的地方，就可以在这里咨询一下。哦，就可以问一下。目前这大学系堂博士硕士几乎将近就是100多名的博士硕士都是在这里工作的。就像是因为他就相当于是老师。这位是你好大学系的硕士。你好，很厉害，大家不都可以过来咨询，如果不懂的都过来咨询。不懂的有什么就是看书的时候什么不懂的也就可以过来。都可以咨询。对。那他很博学。然后要通过电脑告诉他。了解一下啊，可以查询一下。他分不同专业有不同的这样的教室来咨询，对吧？对，一共分两种，就这种房间，社会科和自然科，就是分这种大就两大科。对对。사회현상그러니까이제그사회라는것자체가사람들이모인집단이아닙니까그러니까이사람들이모인집단안에서이제그운동변화사회가어떻게발전하는가사회본질이무엇이고이사회가어떻게발전하는가하는걸지금가르쳐준으로해서사람들이문명교체를이바지한다고할까요예그런게사회과학이라고생각한다사회과학분야그렇기때문에사회과학분야가사람들의생활분야그러니까정치경제문화분야를포함을하고있다고한다사회因为是社会科技就是社会呢就是我们人们就是群众的一个社会这社会就是一个人们群众的一个整体叫做社会不是吗所以社会科技呢就是看人们的就是发展历史然后它的发展的本质内容体系什么的然后发展的面貌研究这个正是换句话就是政治经济文化这方面的研究这类问题的就是社会科系那相当于如果我问说中国建国有多长时间了他这边就是也可以就是给到答案就是和历史这种相关的呀什么有三种英文解释有的时候他突然就是说国家派遣有三个时候给我问的그러니까전공하고재전공하고는전뭡니다내가멀긴한데지금아는것그리고혹시모르는문제들은저자체도이거사회과학에서다알수재전공자체가아까말했지만철학이란말입니다철학은세계관을중으로해서운명개척에이바지하는학문이다라니까그철학과관련해서는얘기할수있는데이제역사다하게되면전공분야는좀아닌데아는것은혹시제가모르는문제는이게사회과학을통해서저도같이배우면서알고이게안내해주는방법으로그렇게합니다就是因为这位硕士博士呢，他不是专攻历史的，他是那个是哲学系的，所以在哲学方面他是都知道的。但是历史这边呢，他一些就是基本的东西，他肯定是了解。如果问就不自己也不知道的话，他也会请一些别的就是历史专家就一起讨论，给予答案。相当于他就研究像什么马克思列宁主义这一类的。对，因为每个学科都有不同的分类嘛，所以不可能全部都知道的。好的，谢谢，谢谢。谢谢。再见。